Rockflow， 新一代年轻投资者的投资乐园。扫描屏幕二维码下载 App 或加入 Telegram 电报群，关注全球热门资产。美海军证实航母舰载战机被大风吹入海里，目前已被打捞出海。据美国国会山报等美媒报道，当地时间8月8日，美国海军欧洲、非洲司令部发布新闻稿称，海军方面于8月3日在地中海9500英尺深的海域打捞了一架 FA-18超级大黄蜂战机。该战机于7月8日从杜鲁门号航空母舰上被大风吹入海里。